了，他已经坐上那趟远去的列车，原谅在转过身以后他没有回头，是害怕你也哭红了眼眸。不怕音乐太好听，就怕歌词入人心。大家好，我是静妮，本期呢带大家一起欣赏一下那些隐藏在街头的好声音，虽然平凡但却十分的触动人心。曾经的雨也想起了他，他的挽留萦绕耳畔，想起离别他带泪的脸庞，你忍不住的哭出声响，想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肠，一起我你的爱会将我灌醉，我没有所谓太过清醒怎么陶醉你的爱。曾经悲伤的事一切都会过去，美好的事物也都会到来，我还在原地等你，你却已经忘记曾来过这里。你我情如流风经过，心知道在爱痛苦不多，愿你可轻轻松松放低我，成了些开心的追忆送走我，皆因了解之后仍清楚。以为是废铁，一开口才发现是一位王者。女孩最圆的歌声让旁边的同事赞叹不已，这是个实力唱将啊。唱张口就来的，简单直接，男孩一首敢爱敢做，气场十足，这氛围感看了都想加入其中，释放天性的时刻高歌一曲，没有比这更快活的啦。山川湖泊我游一遍，在那时来换酒钱，我不做神来也不做仙，只想好好过几十年，别人笑我太过疯癫，我笑他人你太闲。真正的王者不是在街头就是在宿舍里，不得不提的就是下面这位小哥了，饭后演奏一曲，没有什么比这更逍遥的啦。视频最后一起来欣赏一下吧，我是金哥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小伙伴们可以点赞加关注哦，锁定。